子云：小人皆能养其亲，君子不，竟何以辩？子云：父子不同位以后进也。书云：绝辟不辟舔绝祖。子云：父母在不称老言孝，不言辞归门之内细儿，不叹君子以此防明明有薄于孝而厚于辞。子云：长明者朝廷，敬老则明作孝。子云：祭祀之有师也，宗庙之主也。是民有事也，修宗庙敬祀是教民追孝也，以此防民民犹忘其亲。子云：敬则用祭器，故君子不以非废礼不已。每每礼故十礼，主人亲愧则客祭，主人不亲愧则客不祭，故君子苟无礼虽美不食焉。亦曰：东陵杀牛不如西陵之月祭时受其福。诗云：祭罪以酒，祭饱以德，以此是明明由真理而忘义。子云：七日戒三日其臣一人焉，以为诗过之者驱走以较敬也。礼酒在世，啤酒在堂，陈酒在下，是不饮也。诗饮三众宾饮，一是明有上下也，因其酒肉据其宗族以教民牧也。故堂上观乎是，堂下观乎上。诗云：礼宜促度孝与促祸。子云：宾礼美敬以让，丧礼美家。 PG 106。以远誉于中，六犯于有下，小敛于户内，大敛于坐病于客，位祖于庭，葬于墓，所以是远也。因人钓鱼，况周人钓鱼家事民不备也。子云：死民之促事也，无从周，以此防民诸侯犹有轰而不葬者。子云：生自客接受钓鱼，兵未教民追孝也，未没丧不称君，是民不争也。故鲁春秋既尽丧曰：杀其君之子，奚其及其君卓，以此防民子犹有事其父者。子云：孝以事君，弟以事长，是民不二也。故君子有君不谋事为补之日，称二君丧父三年，丧君三年是民不疑也。父母在不敢有其身，不敢思其财，是民有上下也。故天子四海之内无客礼，莫敢为主焉。故君视其臣身，自作皆即位于堂，市民不敢有其事也。父母在馈献不及车马，市民不敢专也，以此防民民犹忘其亲而二其君。子云：礼之先必薄也，欲民之先事而后禄也。先财而后礼则民利，无辞而行情则民争。故君子与有馈者弗能见则不视其愧，亦曰不耕或不资奢凶，以此防民民由贵禄而见行。子云：君子不尽力以遗民师，云彼有遗柄，此有不敛自衣寡妇之力。故君子视则不稼田，则不于时时不立贞大夫，不作阳事，不作犬师。云采风采非无矣，下体得因莫为疾而同死，以此防民民犹忘义而真利以亡其身。子云：夫礼防民所营，张民之别，使民无嫌矣。为民计者也，故男女无媒不交，无婢不相见，恐男女之无别也，以此防民民犹有自陷其身。诗云：伐柯如之何备，抚不克娶妻如之何匪，媒不得一麻如之何恒，从其母娶妻如之何必告父母。子云：娶妻不娶同姓以后别也，故买妾不知其姓则补之，以此防民。鲁春秋有去夫人之姓曰吴，其死曰孟子卒。子云：礼非祭男女不交绝矣，此防民阳侯有杀谋侯而窃其夫人，故大享废夫人之礼。
子云：寡妇之子不有见焉，则弗有也，君子以辟远也。故朋友之交，主人不在，故有大故，则不入其门，以此防明明有以色后于德。子云：好德如好色，诸侯不下于色故。君子远色以为明，既故男女授受不亲，欲妇人则尽左手呼姐妹与子，子以嫁而反男子不与同席而作寡妇不。夜哭妇人即问之，不问其疾，以此防明明有淫逸而乱于族。子云：婚礼续亲迎见于舅姑，舅姑臣子以受续恐，是之为也，以此防民妇犹有不治者。中庸 PG 107中庸。